销量超高，查遍全网却仍不知名，钱都花在产品上，没钱营销。大家好，我是西柚柠檬茶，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总被忽视但性价比超高的品牌——华凌。说到华凌啊，大家可能先想到了响当当的华凌神机，但实际上华凌冰箱也已经不声不响的在行业内站稳了脚跟。本期视频将为大家盘点华凌全线冰箱中5款不同价位中绝对值得入手的性价比之王。在千元级冰箱里，华凌610说自己真香第2名，那就没有人敢说自己是第1了。仅仅1000多的价格就匹配了610升的超大容量，空间布局合理，8组层架、8层门搁架和4大抽屉，是什么概念呢？冷藏室能一次性放入20盒牛奶、100颗鸡蛋、30斤果蔬和20盒熟食，冷冻室可以一次性放入20斤肉类、300个水饺、10盒速冻食品和20盒的冷饮。惊不惊喜？意不意外？能不能装？意不意外？开不开心？每12小时8000克的冷冻能力，只要半天就能快速冻透16斤肉。那有朋友就问了，这得多耗电呢？610的综合耗电量仅为0.88度每天，1级能耗啊，属于是。冰箱运行音仅有36分贝，闷不吭声就把活给干了。谁敢相信这是千元级冰箱的手笔？别看人家有能力，颜值方面那610也是手拿把掐。机身厚度只有698毫米，纯白色面板和隐藏式的门把手，面板材质采用了3烘3涂工艺，抗锈耐腐且长久如新。总结一下，华凌610实惠大度，功能丰富，适合家里人多或者没空频繁买菜的朋友们，是当属性价比之王。一个字，绝。那2000元能买到什么呢？华凌456告诉我们，2000元你可以买到一台超薄零件设计的冰箱，底部散热方式，隐藏式铰链，背部零距离贴墙，两侧零缝隙贴柜，整机厚度仅有60公分。我把华凌放家里，华凌把我开心里。在容量上，华凌456拥有435升的大容量，其中除了冷藏室253升和冷冻室154升之外，增加了28升的变温区食材储存和过渡，均可满足多口之家。在性能上，华凌456升级了双区变频，变频压缩机加变频风机的搭配，使其温度波动更小，可以更好的保留食材的新鲜和口感。还有特意设置的果蔬保湿空间啊，抽屉内部的环保保湿盖板呐，这些小细节进一步有效防止水分流失，让水果放1周也能新鲜如初。我的天哪！华凌456同样搭载了 PT 全空间净味除菌技术，从冷藏室、冷冻室到变温区都能有效抑制细菌的滋生，足养纳鲜，避免串味儿。在能效等级上，那它是1级能效，综合耗电量仅为0.85度每天，节能又环保，运行时噪音也只有32分贝。此外还有 WiFi 智能互联，也是一款不可多得的华凌神机。这个就叫专业。总结一下，如果你需要一款高颜值的智能超薄零件冰箱，华凌456绝对能满足你所有的需求。变温区和高保湿空间，运行温度稳定，也让果蔬储存轻轻松松，非常适合多口之家和工作党。预算再往上走几百，我们就来在人群中多看几眼华凌539了。2000加的华凌539就已经搭载了双系统双循环，可变式打遍天下，鲜有对手。 Nice。先给朋友们科普一下，单系统冰箱的冷藏室和冷冻室共用一个蒸发器，冷风得先经过冷冻室再吹至冷藏室，不仅可能会导致控温不精准，甚至上下串味也有可能。而539的冷藏室和冷冻室各配置独立的蒸发器，它们可以独立控温，保持上下相互隔绝，加之全空间净鲜科技的助力，串味不存在的。漂亮的十字对开门设计也就随之衍生出了超强的储存实力。514升的大容量中，包括339升冷藏和175升的冷冻空间，内部有18个精细的储存区域，让各类食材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位置，鲜存至久。收纳控福音，每次补汤就好像在玩收纳小游戏。此外，华凌539还有独立的3档变温舱和调湿舱，
其中独立调试空间还能一区两用，不论是果蔬还是干货都能在里面长时间存放。双系统基础和冷藏式、冷冻式独立 PT 净味装置的加持，让539实现了99.1%抑菌率和99.2%的净味率，再加上双变频和雷达感温的实时精准控温技术，智能调温让食材长存保鲜。真香！日综合耗电量仅为0.89度，运行时噪音也只有36分贝左右，同时支持 App 远程调温和 AI 语音管家功能，可实时查看食材情况，一目了然。总结一下，华凌539颜值高、容量大、分区灵活，调试控温精准，远程智能化。对食材储存多、高要求的朋友们，建议直接拿下华凌539。在这里提一嘴，华凌的419配置与前面的华凌456相近，但是颜值绝对是冰箱界的艺术家。在外观上，419设计了受众群体广泛的法式四门，加上极具高端艺术气息的莫奈花园面板，会在不同的光线下产生丰富的变化，直接给整个冰箱的颜值拉高好几个 level。60公分的机身厚度，采用了底部散热和特殊铰链的设计，超薄灵纤的外观，妥妥的颜值高，还塑形有方，怎么看怎么美。在性能方面，它支持每12小时6.5公斤的冷冻能力，而且每天的综合耗电量仅为0.81度，是这几款机型中最低的。可见在制冷效果和能耗方面都有不错的表现。我们总结一下，性能在线，颜值绝佳，3000多的价格，在保证智能化和食物储存保鲜的基础上，让家居美观度更上一层楼。安排。最后一款华凌459，4000出头的价位却远超4000的性价比。华凌459拥有通常只有高端冰箱才会配置的一键急速制冰功能。想象一下，炎炎夏日，你回到家仅需一键便能立刻拥有冰饮自由，甚至还能结合 App 远程控制制冰。哎妈，这真是个会疼人的神机呀！十字对开门的外观和60公分厚度的超薄机身一拍即合，超薄零件仍然是傲视群雄的存在。除了18格精细分区和 PT 全域净味，华凌459还有别出心裁的3档养鲜调节、控糖、0度和冰鲜。当开启控糖档后，内置的独立温度传感器和微型风道实现冷风循环和精准控温，将部分可消化吸收淀粉转化为不可消化吸收的抗性淀粉，从而达到减少食材糖分、控制碳水的效果，秒变养生餐哦。当开启0度档之后，内舱温度接近食材冰点，可进一步减缓果蔬新陈代谢和细菌繁殖，但食材的细胞水分仍处于液态，对保持食材原有营养和口感十分有利，秒变维生素加油站哦。当开启冰鲜档后，温度维持在结冰临界点，软冷冻保鲜即刻运转，短期肉类无需化冻，随用随切，同时减缓酶促反应来抑制微生物的繁殖和脂肪氧化，以此来延长保鲜时间，秒变蛋白质补给餐哦。试想在炎炎夏日，左手冰美式，右手冰西瓜，前有家庭影院，后有软垫沙发，隔着屏幕都能看见你上扬的嘴角哦。Oh my god！ 总结一下，华凌459在零线冰箱的基础上，拥有急速制冰和3档养生鲜调节2大法宝，适合对制冰和食材保鲜有高要求或者是注意控糖的高品质养生家庭选择。综上所述，若你偏爱大容量，或者是平时喜欢囤食材，家庭人口多，可以考虑华凌610冰箱。610升的超大容量可以满足日常生活中的各种储存需求，不到2000的价格绝对是神机中的性价比之王。基础超薄零线款当属华凌456，它的分区合理，性能强劲，更适合预算不多、喜欢高颜值且对噪音有高要求的人群选择。不到3000的价格，快拿下超薄零线的神机456吧！若你对冰箱串味的问题非常介意，想要彻底改变现状，那么支持双系统双循环的这款华凌539就是你的天菜了。食材上下串味的问题从此和你说再见，3000多搞定一台双系统冰箱，极为罕见的搭配就出现在华凌神机539中。极具艺术气息的华凌419一定是小仙女姐姐们的心头爱。神机中的颜值第一梯队，超薄零线、莫奈花园艺术面板和法式四门的结合，非常适合对家居美观度有高要求的人。
华凌459一边急速制冰，一边3档养生鲜调节，拥有超薄零芡的颜值与精细分区的内在，适合对制冰和食材保鲜有高要求，同时注意控糖的高品质养生家庭选择。好啦，今天的华凌冰箱就介绍到这里。如果喜欢本期视频，喜欢西柚的分享，希望大家一键3连，非常感谢。我是西柚柠檬茶，探秘家电每期都有料。还有什么想看的、想了解的，欢迎评论区留言。咱们下期见，拜拜。